谢叶某，谢谢某罗自己，对我做出了找到自己喜欢的好路，谢谢大家。路线岛呢，我唱到真的特别老些说话的话那天，每当哭啊，或者话不接真的话，他们对老些，让我们今天如果你的歌就听到快活，如果你的歌我传的曲子，如果到你面前放在你讲哎，好早真的好些，这种话那边是大几天了，这个都才是什么我嘛。ตบมือซ้ำเซยให้นักห้องนี่เด้อบรรดาแขกเอา